事，我是主持人赵和，我是主持人郝文倩，好有钱，欢迎你收看节目。在上周呢，我们跟您介绍了几家社交网站啊，也跟您介绍讨论了一下我们社交网站的一些起源啊等等的哈。那今天呢，要跟您介绍说为什么这些网站会成功？那这家社交网站呢，几家社交网站的盈余倒是如何？我们来看一看。好的，当你做对的事，就会做对的盈余出来，因而在华尔街里面，他就能够奖赏你。所以这个整个的过去社交网站的趋势，最终还是一样，是市场证明他们有钱赚。有钱赚背后就是服务到你跟我，因而股票就继续推动上去。那在讲之前，我们还是一样看一段圣经好了，好吧？这是传道书第十一章的第一节，当将你的粮食撒在水面，因为日久必能得着。这是犹太人的智慧，也是上帝的话语。那就是当将你的粮食撒在，勇敢的撒在水面，因为撒在水面的意思就是说，当你这样做的时候，长期的投资，有做贸易，有做投资，能够分享给别人，因而你才有机会在中期长期得到回报。据我了解，这句话啊是对钓鱼的人特别有感受啊。对啊，对对对，他这个粮食撒在这个水里面，鱼就上钩。这句话呢，可以用在人际的关系，在贸易上，在投资上，在分享你的爱心上，都非常非常管用的。是的。但是我们来看看，这是时下呢云端里面的 FAANG， 这是一个社交网站云平台的五大平台。是。F 就是 Facebook 啦。它过去一年也是 record high， Apple 虽然打横，但是市场有很大的期待， Amazon 过去一年也是 record high， Netflix 看电影几乎没有人能够不选择购或者是付费给这家公司，也是过去一年 record high， Google Alphabet 也是一样，过去一年在阶段性的 record high。 你可以看到每一家公司因着能够服务到客人，满足他们社交网站的各个不同的需要，因而创造盈余，因而市场就能够推动他们的股票继续往上了。四家公司在过去2015年到2016年都是 record high。所以这几家公司呢，确实是因为它做出了点成绩，股票才会上去。不像前几年，我们看到有些股票的这个股价的这个价钱很好，对，但是确实没有什么。当然了，这些的 PE ratio 都是在15到25左右，其实都非常合理的。第二，他们不仅能够 earning 好，是，而且他们的 revenue 扣到任何的这些 cost revenue。也一样非常强。当然在今年2016年的第一季承受的压力比较大，但是事实上每一家公司都在各种不同的领域上证明他们自己的云平台因着跟人客人的交往，满足客人的需要，因而他们创造 earning 跟 revenue profit直直的往上，因而股票就往上了。这几家公司也确实证实他们可以做创新。对，因为以前很多公司就是要讲求速度快啊，更薄啊，更轻，什么像手机哈，对对对，或者是芯片，可是这家公司呢，它有很多的突破，你每家公司可以想象到他们有经历一些自己的改变。没错，对，没错，这些都是在各个领域上社交网站云平台继续的往上推高的。对，他们的创办人很年轻，所以感觉上可能还有很多发展的空间的前景。那对的，对，这是一个年轻人创新的，是美国精神啊。希望我们矽谷还有另外一波的不断的兴隆跟往上啊，所以跟这五家公司都有很大关系。你也看看 Google， 这是 Google 它的股票运动图。在过去一年当中，你看看 Alphabet 母公司 Google， 事实上涨了将近30%。当然呢，它公告盈余在第一季稍微差强人意，但是事实上还是不断的证明它往上推动。因为市场非常严格的来看每一家公司，但是在3月底为止，事实上
这家公司涨了过去一年涨了30%的啊，对，对吧？所以这家公司我不晓得电视机前面朋友你有没有 Google， 它过去11年当中它的股票运动有1000%成长，嗯，才10年而已。所以它是其实是虽然有一点点颠簸，但是实际上是慢慢的一直在往上要增长 的、嗯。一定要长期投资了啊、嗯，一定要长期投资，不长期投资不行。那第二家公司我们来看看 Netflix， 嗯，你看 Netflix 过去一年的运动图啊、到3月底事实上是涨了45%，嗯，哇哦，事实上还不断的动力十足，因为看电影的人。非常多，对，我想，嗯，有问题是，你家看电影是用什么看的？我现在看电影是用 YouTube， 以前是那个 Netflix 呀。I see， 那但是他看的是新的电影啊，当然呢，新的电影，而且这个派还在增大，因为他要进军欧洲，对，在亚洲他想尽办法要 penetrate 美国，也一样的继续的。在扩张他自己的生意，嗯，你可以看到这家公司不断的在推进，这家公司已经把很多传统的工业已经把它 eliminate 掉的，嗯，它是一个 terminator， 它把以前的 blockbuster 把它 terminate 掉了，对，你现在不应该到 store 去租 DVD 了吧？啊，大家都到 Netflix， on demand， 任何时间任何地点你在手机上都可以看的啊，嗯。那个 Howard， 你觉得说 Netflix 跟 Amazon 比呢？因为 Amazon 现在也可以收看电影啊。对，太好了，嗯。Amazon 看电影是免费的。对。对，但是看的是旧电影。就说你可以付费2块多，可能价钱也是跟它差不多了。就看一部电影，它是就是针对性的。对，当然呢，你可以看，因为这个都是一个云的市场，嗯，啊，你的平台大，因为你的客人多，你就可以做任何的生意，对，旅游生意、购物生意。任何生意都可以做，是，但是，每一个生意都有他自己非常专业的领域，嗯，是 Netflix 已经是非常专业，他自己都拍电影了，对、嗯，所以他是非常 focus 在 updated 的 movie 啊跟影集 on demand，嗯，啊，所以任何时间都可以做。Amazon 当然是 by product， 嗯哼，主要是购物。但是你购物当中无聊，你当然是看旧电影，嗯，付一点点小钱，1块钱、2块钱，是，而且 unlimited 来看，嗯，当然可以，嗯。你如果是，像我这个年纪，嗯，当然很想看以前旧电影，嗯，但是很多年轻人都想看新电影，嗯，所以 Netflix 也是不仅是新电影、旧电影它都有，但最重要它是不断的在扩张专业的。电影领域里面，嗯，他们也不断的在改变自己，因为我记得还前几年他是说你可以选择，当然现在也可以，你选择寄2张或者是1张 DVD， 然后你寄回去，他再寄过来。现在我想大家都是在网上看了。哎呀 ，Tilly， 你讲的大概是13年前，有吗？有那么久吗？那个时候是当然，他那个时候也是领先风潮。对，他呢用邮寄的来看电影。对，但是任何的行业。你一定要 take advantage 你现在的科技，这就是一个很好的例子。对 ，Netflix 以前是用邮寄的，对，现在应该还有这个 option 好像。这个我听说并不太清楚。现在已经是大家都是在对这样方便，不需要寄来寄去，很简单，而且比较节省整个社会的资源，大家上网就可以了，对不对？所以你只要 take advantage， 任何行业你。有 mistake， 但是你不要有 fatal mistake。嗯 ，blockbuster 就是有 fatal mistake。你忽略掉的整个科技的在这个趋向，这个进步。嗯，但是 Netflix 就 take advantage。所以 blockbuster 原先有这样的机会，如果说它早一点进入这样的同样的方式，也许还可以有竞争力的。没错，嗯，但是已经是没有了，太晚了，已经太晚了，好几年前已经没了。是，事实上 Netflix 还在继续扩张，所以事实上这也是另一个非常好的一个例子。嗯，所以呢，我们刚才讲到，无论是 Google 涨30%， Netflix 涨，再都证明，你社交了没有？云速度是一个新的态度，这个新的态度就是这些公司都是跟 people connect， 因而你能够有 better business。你有 better business， 因为你跟人，所以在云端科技呢，它是以人为本的
一个 business。这对我们电视机前面的朋友跟 engineer 也是一个很好的学习。你以前在 cubicle 里面不需要跟人家讲话，因为你是 technical solution 的 job。No， 现在是 technical service 的 job。service 当然是以人为中心了，对不对？以人为中心，你就要跟人交沟通，你要有沟通的能力。你跟人沟通，你要了解客人的需要，你也要以客人的心为心。啊，进一步你要了解市场，所以不是只有在 cubicle 里面。现在的 engineer 常常出去看动向，看年轻人的喜好，看人的需要，因而才能够合乎客人的需要，创造一些新的产品，能够创造盈余的。以人为中心的一个 business， 这就是社交网站他们股票继续的往上推高的原因。是我当初他们 Facebook 成立的时候，只是在大学里面要看女生的照片做一个比较，到现在这样的地步，确实是中间我相信还是有很多创新跟 research 呀。其实这个 Facebook 的 CEO 虽然他很年轻的时候，他有这个 idea， 但最终他的 objective 跟他的 vision 也是 people connect。他讲得非常的清楚 ，people in the world can connect together。所以这个 people connection 是社交网站它整个的赚钱的一个根本。如果你不跟客人 connect， 我们身为一个 engineer。Out of focus， out of focus， 所以对于我们每一个人都是一个学习，因而创造了他们股票 record high 了。社交网站 对，好，那我相信呢，我们以后会看到更多的变化，不晓得到时候前面的发展。好，我们先休息一下，之后再回来。只要认识一位朋友啊，然后那位第二位朋友认识第三位朋友，一下子你可能小学朋友四位都连上了。这社交网站，你把以前的人的搜索，把它找回来，对。甚至事件的搜索，在网络上的东西，你发出的不管是邮件啊，或者是什么分享过的，基本上都可以找得到。我是主持人赵和，我是主持人郝尔倩，好有钱，欢迎您收看节目。我们刚才节目第一段呢，跟您解释了为什么这些网站那么成功，社交网站呢？那现在再继续跟您讨论一下这些社交网站他们的走向跟趋势。Tilly， 对，现在社交网站有没有因着社交网站找到你以前小学同学或中学同学会？是人家找上我了。其实你只要认识一位朋友啊。然后那位朋友第二位朋友认识第三位朋友，一下子你可能小学朋友四位都连上了。对，哎呦，对呀，很了不起吧。我只有大学同学会，我高中同学会跟小学同学会还没有。很难哦，那个可能要多找一找。那个已经是好久好久以前了。但是事实上是 it's doable。 对对对，因着社交网站，你把以前的人的搜索把它找过来，对，甚至事件的搜索，大家有不同的意见，对，你在 Twitter 里面讨论，对，对不对？你在 Facebook 里面找到以前的老同学，有老同学会，所以可见的，它这个社会迎着这个云的平台，它是一个新的机遇，对，因而你有新的社会运动 ，new social movement， 有社会的趋势，有什么趋势？你可以在 social network in the crowd 同学会啦，对啊。甚至我的女儿，他们都是在网上，上课吗？上课，或者是动手术也有，医院也有了哈。OK， 也有交作业啦 ，case study 啦 ，conference。你是一个 revolution at home。有很多社交网站也是经由社交网站来检讨公平正义的社会问题，对一个新的平台了。对，那这种情形非常多，特别是 younger generation， 对，常常有这种热情。对，我可以看到他们的热情啊，他们讨论旅游，非常有热情。对，有一个人到西藏玩，对，其他的大概100个
都一直在讨论，对对对，结果只有一个人或两个人去而已。嗯，其实还是有很多发现，很多人比如说他要去哪个景点之前，他会问说，哎，谁去过啊，有什么样建议啊什么的，哪些朋友，因为有时候你要比如说要去什么泰国，你可能不知道说谁之前去过泰国，这样你就很快的能够得到一些朋友的想法。那甚至今年是大选年啊，我们共和党民主党的两个主要快要出现的候选人，对，他们也是常常运用这个社交网站，在社交网站里面能够集气，进一步能够制造他们在聚会当中的士气。太多人用这些了啊。对，不过都是有两方面的，像那个 Donald Trump 的头发，最近有一张头发被翻过来的，他就完全就就是不是他头发蛮前面蛮长的，被酷手掉了啊！对对对，所以我觉得说呀，都有了，对，所以这是一个新的趋势啊！你必须被整个的社会检验，那社会刚好有这个运动，社会刚好有这个新的科技，刚好两边就能够连接在一起。这个连接呢，你可以看到很多人都在用这些，而且特别都是年轻人在用的。我们看看几个例子好了，你看看在3年前，无论是中东的茉莉花革命啊，你看看 Egypt， 他们的社会运动其实是用手机，来跟大家讲聚会的地点，要这样沟通。对对，那警察还在用旧的方法，或特别的围堵。事实上，在围堵当中，这个群众的集合都是用手机在跟大家来告诉哪一个集合地点。你看看我们美国也是啦，在3年前的占领华尔街也是用手机来的，甚至在台湾的占领 101也是一样的。所以它这是一个社会的运动，这社会的运动善用这社交的平台，进一步有社交平台里面也有社群网站，对对对，把自己更加 close 的核心再集中起来，因而彼此互相的讨论，对，非常非常管用的啊。对，现在像中国大陆的微信，你基本上可以做很多事情，可以缴月费，你可以买车票，可以买邮局，你可以投资，很多事情都可以透过微信，没错，完成。是这个牛肉面也刷个卡就可以了，这个什么事情在云里面都把它成交，这种是一种云的速度跟云的一个平台，它改变我们的生活方式太多太多了。对，现在进一步呢，在社交网站里面，因着你的客人的这个基数很大，你就可以做很多的生意，跨行来说。你刚才讲 Amazon， 对，就是一个很好的例子。原本只是一个 shopping 的网站，对，现在已经跨界了，他现在已经做了很多的生意，对，旅游业也做，对不对？他现在订购机票也做，看电影也做，对，他什么都做了，还送那个 groceries 嘛，他现在也在推进这 Prime Air 啊，这个有一点无人驾驶的飞机，能够推进科技的进展，降低成本，甚至在银行里面，它有起了一些新的革命，比如说 Apple 手机的 Apple Pay， 也是一个很好的例子。这种社会的云的平台，因而改造了整个你跟我的生活方式啊，然后就反映在股票上面了。对了，股票，因而人的满足。你股票就赚钱，股票就往上，是。所以整个来讲，你可以看到这种 IT 的新云的年代是以人为导向的，以人为导向。刚刚已经谈过了，这种人为导向呢，把我们 Silicon Valley 以前30年前的 technical solution 的工作变成 technical 的 services， 或者 technology 的 services 就不一样了。你以前电视机前面的朋友，你是一个 engineer， 你在 cubicle 里面不需要讲英文，你不需要跟老板讲太多话，你也不需要去接触客人，但是你以前的工作换到现在就不行了，现在完全以人为导向， smartphone 你要赚钱一定要跟 smartphone 云扯上关系，所以要多了解客人，你要多了解市场，以人为导向完全不一样。而且现在很多人就工程师在家里也可以做事了。对了，这个都省掉了工作。他也是以人为导向，因为人需要他的工作
比较 mobilize 各个地方，因为云科技的进步，你可以在家里做。对对对。你也云科技的进步，你也可以在外面 Starbucks 上班。当然，只要公司许可，没有 confidentiality 的问题，你都可以在各个地方工作。对，这也是云改变了你跟我的生活方式。对，常常会很期盼，中学的同学给我一个 email， 又找到你了。其实如果真的努力找的话，我相信可以找得到的。那当然，我最近看了一则新闻，在台湾高雄，有50年前的老情人因着 Facebook 找到老情人。这人的搜索可以在云里面搜索到，对，因而两个人50年后见面了。对，而且我相信这老情人。50年没有见面的期间，他们可以互相先把成为朋友，然后看到他50年之内的照片，所以在50年的这个过程啊，先了解一下再碰面也比较方便。非常 excited 啊，非常 excited， 这种经验真的是非常非常的难得啊。对，所以人与人的交往在云科技里面都成为可能性啊。所以你可以看到这种云呢，不仅是人与人的交往，进一步就创造了物联网，是对吧？这物联网，云的物联网，因着人有需要，所以你在上网就能够经由阿里巴巴订了一些中国的一些货品，对，经由 Amazon 订了美国的一些电冰箱，或者一些需要的必需用品，这在云里面都变成可能性。人联网、物联网，进一步也车也联网。都以后无人驾驶车，你车与车都可以联网啊。对，所以我想说很大的是，就是说你不管是买什么东西，之前的你买购买之前的比较，你不管是比较价钱啊，比较它的 features 它的功能啊，买车你可以现在网上查得很清楚了。对对，你就呀，所以你无可遁形无可遁形。但是这种社会的科技的进步，让我们更能够在买东西人与人交往当中更加的能够透明化。对，透明化也比较多一点公平正义，但是进一步呢也要非常小心啊。对，因为你也很容易遇到你不认识的人，所以骗子也有 privacy 的问题啊，也有 confidentiality 的问题，隐秘性跟公司的商业秘密的问题都要非常非常的小心，因为你一 click 就几千人看到了。对，现在是说只要是在网络上的东西，你发出的不管是邮件啊或者是什么分享过的，基本上都可以找得到的。对呀，所以真的要去挖的话，对，所以我们正面来看，因着人的交往，你产生物的交往，因着人的交往产生车的交往，整个人因着你的需要，整个云科技就有钱赚，就是刚才讲的，就从 solution 变成 services， 这个 services 就是以人为中心，因而你能够创造更多的盈余，因而这个 pie 啊会越来越大，因为你连在各个行业，连在你的生活方式，从你眼睛一张开，咖啡帮你弄好了，你上班家里的金鱼狗都帮你喂好了，你还没下班之前你的晚餐都煮好了。对，哎呀，太美了。我现在认识一个朋友啊，他就是他们家里比较喜欢浪漫一点啊，所以晚餐的时候就在手机上调那个灯光。对，然后那个音乐啊。 对， 对，这些都已经 doable， 在我这趟从亚洲回来，亚洲已经可以在车上调你家里的室温你的调高调低，如果很冷的话可以先调，因为你回到家里像冰箱一样但是你在开车的时候半个小时以前先把 heater 打开，回到家的时候家里刚好65度就非常好了。这不是新的 technology， 但是却是新的生活概念，新的做生意的概念。是，对，所以Anyway， 所以希望呢，我们这几集能够帮助人。我们的电视机的朋友，因着你在社交网站里面的进步，云科技的进步，
能够更加的了解我们周遭的变化。嗯，所以这是一件很令人兴奋的事情。对的。嗯，好，我们现在欢迎您的收看，祝您有个美好的一周，我们下个星期见。